尊敬的师父上人，尊敬的各位法师，尊敬的各位同修，大家晚上好。看到台下，我总是想，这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莲池海会。今天来到这个道场的，有佛，有菩萨，有罗汉，还有诸上善人。你左右看看，可能就坐在你的身边，只是你不认识而已。大家在这里坐了一天了，可能很疲劳了，没关系，累了可以活动活动，如果困了可以打瞌睡，咱们政策宽松，甚至可以睡觉。你睡觉可以梦见西方极乐世界的莲池海会，那个梦是好梦。你还可以打呼噜，打呼噜就是在念阿弥陀佛，所以都没关系，大家不要拘束。刚才我们听了钟博士的演讲，听了胡老师的演讲，大家可能很受启发教育，感触也很深。我们三个是师父上人给安排的老中青三结合，我是往70岁奔了，胡老师是往60岁奔，只有钟博士年轻，还不到40岁，所以我说我们是老中青三结合。钟博士呢是博士学位，胡老师是硕士学位，我是无学位。我一想，这人世间的学位我恐怕没机会拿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甘心落后，加把油，努努力，争取拿到西方极乐世界那个无上正等正觉的学位。谢谢大家。今天坐在这里，我说什么？我这个题目，后来我自己一看，太大了。因为上午你们听博士和胡老师讲课，我才知道，他们两个那个题目都是问师父，师父给定的。刚才我跟胡老师说，我说你怎么没告诉我呢？我怎么傻呵的，我不知道问师父呢？所以我这个题目是我自己定的，我也没跟师父说。我原来讲课没有题目，也没有提纲，因为师父告诉我坐这儿就知道说啥，所以我就每次都是坐那儿就说。这次呢，香港佛陀教育协会的尤居士给我打电话说，刘老师，新加坡净宗学会要你讲课的题目。他说我也觉得很难为你，因为我知道你讲课没有题目。我说那不行啊，既然人家有这个要求，咱得守规矩，那就给题目吧。所以当时我就写了两个题目，就给了尤居士。给他的时候我可是说了一句，我说题目我是给了，到时候我讲的时候讲不讲这个题目那我也不知道，到时候再说吧。我来这之前我一想，既然是守规矩，你既然把题目已经给了人家，那原则上还得不要离开这个题目吧。所以今天主持人已经说了，我今天这一节课讲的题目是续佛慧命从我做起。你们一听也会觉得这个题目好大好大，但是是我自己说出来的，那就讲这个题目吧。讲好讲坏那就看三宝加持了。我想师父上人刚才讲完离开这个座位，我就来坐了，这是师父的宝座，那肯定我又会说了，我又有词儿了，哎，还是三宝的加持，所以感恩师父加持我。
因为有提纲就得戴眼镜，不戴眼镜看不见的小字儿。这个题目呢，我想首先说一说怎样续佛慧命。续佛慧命是对我们每个同修来说，我们都有责任，尤其是对我们四众弟子来说，更是不可推卸的责任。我是这样想的，身为佛家人，就要做佛家事。如果你已经皈依了佛门，已经受了五戒，甚至菩萨戒，还有的受了大戒，我们不去做佛家的事，你就不是一个真正的佛弟子。昨天晚上我们有一个活动叫做传灯，传灯的意思就是要把释迦牟尼佛的正法继承过来，传承下去，所以我们才有这个传灯活动。我们怎么样传灯？就是说我们从释迦牟尼佛那里学来的，从师父那里学来的，我们能不能把它传下去？这个灯是传下去，还是在我们这一代，在我们手里灭掉了？那就要看我们四众弟子怎么认识这个问题了。就目前来看，我觉得续佛慧命最最重要的一条，就是你要念念想着释迦牟尼佛的正法九住，因为这是我们佛门最大最大的事情，就是正法能不能久住。所以我们每个四众弟子都要把这个事儿放在首要的位置上来考虑，来落实。就目前来看，最重要的就是要提高我们每个人的德行。怎么提高呢？就是扎好师父上人经常讲的三个根。在三个根里，师父也讲了，首先要提高德行，然后才是学问。学问怎么理解呢？就是一门精进，常时熏修，这是最最重要的学问。明天我想重点讲一门精进，常时熏修这个问题，在这里我就不详细说了。比如说龙树菩萨，我们大家可能都知道，他是三个月把《大藏经》都读完了。慧能大师六祖慧能大师，他没有文化，他不认识字。忍大师给他讲《金刚经》的时候，他一下子就顿悟了。所以说，学问和你能不能成就没有太大的关系，因为我刚才举的这两位例子，大家就很清楚了。这是第一个我讲的，要念念不忘释迦牟尼佛正法九住。第二条就是要报佛恩。怎么样报佛恩？四个字，依教奉行。在这里我跟大家说，我非常惭愧，前几天在香港，师父上人在讲经的时候说了一句他要往生，当时我们都哭了。慧荣师兄跟我说刘老师，你能不能代表大家祈请师父注释？我说不行，刚才师父说的时候我已经很难过了，我现在说不出来，我太激动了。后来慧荣师父是让齐老菩萨说的。第二天师父说一个考题没考及格，我一听那我真是没考及格。
你看，师父出了一个考题来考我们，结果我们没考及格，我哭了，哭得非常伤心。在这里，我说这个例子是告诉大家什么呢？就是我们请佛住世，请师父住世，靠的是依教奉行，不是哭哭啼啼，也不是烧香磕头。上刚才第二节课，胡老师也说了，他那个理念我是非常非常赞同的。那就要看我们是不是依教奉行，是不是听师父的话，让他老人家放心。我记得师父曾经说过，什么叫末法？末法不是佛的末法，而是对我们众生来说的。如果我们众生老老实实的学佛念佛，落实佛法，那就是正法。如果我们众生学习了佛法，但是不落实，这是相法。如果连学也不学了，更谈不上落实了，这就是末法。我们大家齐心协力，好好学佛念佛，永远是正法，没有末法。我相信大家听明白我的这句话了，这不是我说的。依教奉行就是六个字，老实听话真干。师父上人说这是成佛的秘诀，既然是秘诀，那就大家好好落实这六个字。什么叫老实呢？很简单，一部经，一句佛号，一生受持不改变，这就是老实，非常好记。听话是对经上所讲的道理一点儿也不怀疑，变成自己的思想，就是把佛经讲的道理变成自己的思想，对经里所讲的教诫全盘接受，变成自己的行为，这就是听话。真干意思是心常地住度世之道，心要住在智慧上。我们学佛一定要学出智慧来，智慧开了你才能成就。我们的心要住在智慧上，住在大慈大悲上，用行动去影响你周边的众生。我们要念念想着一切苦难的众生，想着拯救地球。前几天广州日报有一个小报道，它的题目叫2010年是地球反扑年，今年是最后的一天，一共有26万人在今年一年被各种灾难夺去了生命。那里面列举了好多好多具体的灾难事实，其中我记得第一条就是1月份的海地大地震，然后还有其他一些国家的，它都列举得很清楚。所以我们作为学佛的同学们，一定要心里装着虚空法界一切苦难众生，要想着用我们的行动来拯救地球，减少灾难，使众生离苦得乐，这是我们的责任。这是我讲的第二条，续佛慧命。第三条，要把中国的传统文化传承下去，真正认识到这是好东西，你就要坚定不移地干下去，走下去，不管别人怎么说怎么批评，那都没关系，
只要你做的是对众生有利的事儿，你就坚定不移地干下去，这是没有错的。每个人在修行的过程当中都会遇到很多磨难，所以我们勇猛精进地干真事儿，干实事儿，干一切有益于众生的事儿。中华民族五千年，古老文化多灿烂，世世代代莫忘本，造福后人是圣贤。我们每个人都要做造福后人的圣贤，不要做庸才、蠢才。第四条，续佛慧命，要身体力行，为众生做好样子。这个题目我后面还要比较详细的说，在这里就不多说了。第五条，续佛慧命，这是我想到的，就是死心塌地的一心归命阿弥陀佛。你们注意，我前面有个词叫死心塌地的，因为我是这么过来的。我99年得了绝症病以后，两个知名的医院都宣判了我的死刑，不是人家医生不负责任，是我特殊，我既不能打针也不能吃药。那你住在医院里，你是给人家出难题，人医院不就是打针吃药吗？所以后来教授说，老太太，你的病我们研究不明白了。我说那我就自己回家去研究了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我是死路一条，因为人家两个知名的大医院都宣判了我死刑，并且直截了当告诉我，老太太，你随时面临死亡。正因为我这个心大，也没把这死当作个事儿，大大呼呼的，不是就死命死路一条吗？那我就死心塌地念阿弥陀佛吧。就这样11年就把这个绝症念好了。如果我要是10年前我就走了，现在你们就见不着这个土老太太了。我们这一生当中就是一个方向，西方，一个目标，极乐世界，亲近阿弥陀佛。我们要把无量寿经、净土念佛法门、西方极乐世界的殊胜介绍给众生，这是我们作为佛弟子续佛慧命应该做的事情。续佛慧命要从我做起，不是要求别人做，自己不做。续佛慧命是每个真正佛弟子义不容辞的责任。在这个问题上，我想跟大家说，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怎么办？我今天上午想了一件事情。什么事情呢？我告诉你，我想把这个衣裳反过来穿，因为我这个衣服是两面穿的，里面是格格的，这面就是这个颜色的。为什么呢？我坐那个听钟博士讲课的时候吧，突然就产生这么一个念头，我想晚上我讲课了，我穿这个衣服上台行不行？因为我前一段遇到了好几个障碍。第一个障碍，有人质问我，你为什么要读无量寿经？我说我为什么不能读无量寿经？人家说，你现在是名人了，你知不知道你一读无量寿经多少人跟着你读？我说那是好事啊，越多越好，为什么我不能读呢？我说我不单过去读，现在读，将来还要读，一直读到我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估计人家对，谢谢，我估计可能我这话让人对方都很生气。哎，这是第一个质问我。第二个，
人家有人说你知不知道你是干啥的，我说我是学佛的，我这人就比较直率，你问有问必答，你问我我就回答你，你不问我我没话说，你问我干啥的，我告诉你我是念佛的。他说一个居士还敢上台讲法，你胆儿太肥了，说我胆儿肥了。我说那个肥了什么意思，是不是就胆儿大了的意思？人家说对，我说我胆儿向来就这么大，哎，让我上台我就上台，他肥他就肥吧。这是第一个，说呀，一个居士敢上台讲法。第二，一个女居士也敢上台讲法。我说男女平等，男居士可以讲，女居士也可以讲。这是第二个。第三个，一个老太太竟敢上台。我说老太太胆大，所以敢上台。就这么多这么多障碍。有人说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是什么，我说弘扬佛法，人家说你这是白衣坏法，给还起了个名词儿叫白衣坏法，我头一次听。所以今天上午我坐那听课的时候吧，因为我看钟博士穿的颜色也很淡，但是人不能说他呀，他是男居士啊，我又是女居士又是老太太，完了再穿这个颜色衣服上台，那不是白衣了吗？我干脆我想我把衣服翻过来穿，我就不白衣了。这只是一个开玩笑吧。我说这个就是跟大家说，在你学佛的道路上，障碍是很多很多的，来自方方面面的。我在来从广州之前，从哈尔滨还有十多天吧，我要离开哈尔滨。我们单位老干部处给我打个电话，说有人告你外省的。哎呀，我说这告的挺远的，外省的告我都告到咱们单位了。我说告我什么问题呀？他问我，他说你在网上发表什么文章了吗？我说没有，我不会写文章。我说那网啥回事儿，我还不懂呢。他说你在网上有没有光碟？我说那有好多张呢，具体多少张我不知道。他说人家告你就是告你这个，说你讲的不对。我说哪个光碟？他说苏州讲的那张光碟。说完了以后撂下电话，我就把那张光碟找出来，我自己从头至尾又看了一遍。那张光碟大约是讲两个小时，看完了以后我就给我们老干部处回了一个电话，我说您说了以后，我把那张光碟我又看了一遍，我说我自我感觉良好，没啥毛病，我很有自信心。我也不知道这是不是有点不谦虚，我说那样吧，我要离开哈尔滨了，如果领导需要找我谈话，就抓紧这个十来天的时间赶快谈，否则的话我离开你就找不着我了。我说第二，领导们可能没有看到过我这张光碟，我说我现在手头有，你可以拿去给每位领导发一张，让他们看，让他们挑毛病。我当时心里怎么想的，机会来了，你没看过，趁这个机会我发给你看，你能挑出毛病我改，你挑不出毛病你不也受教育吗？那咱们找这个机缘还找不着呢。然后对于告状这位同学，因为他说他是某某省某某佛教协会的一名成员，那肯定是同修吧。我对这位同修怎么想的呢？我想如果我不是还有十来天就要离开哈尔滨了，我想把这位同修请到哈尔滨去。一是他是南方的，我想请到我们北方
去旅游旅游，到哈尔滨去看看，这也是一件好事吗？第二，他要去告我到我们省，他对领导和部门都不熟悉，我想帮帮忙，毕竟我在黑龙江省哈尔滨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哪个部门我也熟悉，哪个领导我也熟悉，那他我把他约到哈尔滨去，他要上哪个部门去告我，我领他把他送过去，他不省着少走弯路吗？我就把我这个想法跟一些同学说了，他们都笑话我说，你真学佛学得发呆了，人家告你的状，你不单不恼人家不恨人家，还要把人请到你身边来。我说那有什么了不得呢？不同见解嘛，让人家把话说完。学佛的人就应该是心胸宽广，要包容，要宽容。说对，人家如果提的对，那咱们改正；他说的不对，咱们引为借鉴，以后不犯这样的错，不就完了吗？你干嘛要记恨人家呢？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学佛的路上有很多障碍，你怎么去对待他？念头一转，烦恼就变成了菩提。就像手心手背一样，你这么看手心，这么看就是手背，就是这个念头一转，它境界完全不一样。所以我遇到了这些境界，我也可能是心太大了，我也不着急，我也不上火，我也不生气，我也不烦恼，什么事儿在我这都没有事儿。我记得那天我在香港佛陀教育协会给同学们讲课，我说你干嘛心量那么小，非得要把那个事儿，所谓的事儿当做个事儿，那个事儿咱们得画上引号，本来就没有事儿，就是咱们的心念把它想成事儿了。我们学佛的同修要学会单事儿，真是你非得要把它当做一个事儿怎么办呢？你得把它担起来，放得下，这才是有智慧呢。你别重重的一个担子你挑起来你还不肯放下。为了让大家活跃一点，别太累着，我给你们讲个故事，讲个笑话，你们一听但愿你们别笑，纯粹是笑话，是故事，不要对号，好不好？咱们得讲讲历史。话说乾隆年间，有一天乾隆皇上上朝，文武大臣分列两边。这时候乾隆皇上不小心就放了一个屁，这文武大臣你看我，我看你，非常尴尬。一看谁脸红了呢？和珅。这和珅就脸红了，文武大臣的眼光一下子都集中在他身上。这和珅也没有解释，也没有辩论，他就默认了，这个事儿不就过去了吗？这个难堪的局面也就打破了。所以和珅深得皇上的器重，这是历史故事。再话说200年以后，那可能就是我们今天吧。我刚才说千万别对号，一对号有些人他就生烦恼了，不要对号，没有针对性，他就是故事，就是笑话。200年以后，一个秘书长陪着一位市长一个局长去开会，坐电梯，电梯间这个市长不小心又放了一个屁，这个也很尴尬呀。结果这个市长和这个局长就瞅这个秘书长，秘书长沉不住气了，就解释了一句说不是我放的。第二天
结果就出来了，我不知道在座的能不能猜到这个结果。秘书长被解职了，官没了。他不理解呀，说我也没犯啥错误啊，怎么就被解职了呢？就去问市长。市长说，你屁大点事儿都不敢承担，留你何用？这是一个故事，我告诉大家也是一个笑话。你听了以后能不能从中悟出点什么？如果你悟出了点什么，它就不是故事，不是笑话。如果你悟不出来什么，它纯粹的就是故事，就是笑话。现在咱们接着往下说，不能老说故事。第二个，我想讲讲随缘妙用。这个随缘妙用啊，有好多佛友曾经问过我，说这个词儿吧，一听好像还明白还不明白，往深了想还想不出来什么意思。我说那我就把我知道的我就告诉你们，也不一定完全。这个随缘妙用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形象上和大家完全相同，没有什么区别，和一切众生是和光同尘。这是形象上，心里头是什么样呢？心里头完全不一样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就是形象上，心里很简单解释，就是这样区别。佛菩萨和众生形象上它没有什么区别，大家一看都一样，但是在心里不一样。佛菩萨他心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妄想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这就是和我们众生的区别。这是第一个随缘妙用。第二个随缘妙用，修净土法门，除一句阿弥陀佛外，其他的绝不放在心上，这叫随缘妙用。大家想对号没有？你是修净土法门的，你除了念阿弥陀佛以外，你心里还有没有别的？有别的你就没妙用，没有别的就一句阿弥陀佛当家做主，你就是随缘妙用。这是第二个。第三个，没有希望，永远不失望，一切顺其自然，这叫随缘妙用。对过去没有计划，没有安排，对未来没有什么欲望，也没有安排。所以你想想，人的希望越大，可能最后失望越大。我没有希望，所以我永远也不会有失望。这个随缘妙用，你要是用好了，你就会生活得很自在，很快乐。你想人的欲望还有止境吗？你想这得到这个得到了你高兴了，你想得到那个你没得到，肯定你就烦恼了，你就失望了，还是没有希望的好。这是第三个随缘妙用。第四个随缘妙用，就是无论外界起什么样的变化，顺境也好，逆境也好，善缘也好，恶缘也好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，心是定的。做起来不是太容易，但是如果我们想今生了生死，
能够今生就成就，这一条一定要做到，就是你的心不要被境界所转。不有这么几句话吗？说顺境不欢喜，逆境不灰心，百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。哎，你就是非常清净，你顺境我也乐乐呵呵阿弥陀佛，逆境我也乐乐呵呵阿弥陀佛。刚才我说了，我99年得了那个病，假如说我成天愁眉苦脸，我估计我半年活不过去，因为我住院的时候医生已经告诉我随时面临死亡了。我在算计着每天琢磨我还有多少天活头，我这些天我都该干啥，安排点啥后事，我要是心里想这个我早都不在了。正因为我心里没有这些事儿，我就想既然是寿命到了，那就老老实实念阿弥陀佛准备回家了。所以这么一念倒念过来了，这就是事实，这就是我的经验。随缘妙用是表法，为什么要用这个来表法？是帮助众生转迷为悟。随缘没有自己，心里只有众生，只有阿弥陀佛，其他的什么都没有，连弘法利生都没有。我说的这一句话，可能有的同学们不理解，说怎么连弘法利生都没有呢？我告诉你们，实实在在是这样。不信你们仔仔细细听师父上人讲法，这话师父说过，我是从师父那里学来的。咱们听师父讲法，一定要听师父那个弦外之音。师父讲法曾经是告诉我们，听经要听弦外之音。我说听师父讲法要听师父的那个弦外之音，哎，不要去咬文嚼字儿，不要去抠名词，但是那个弦外之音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一般来说，有的时候师父在讲法的过程当中穿插着弦外之音，就看你能不能抓得到。有时候可能你不注意，几句话过去了，你不知道什么意思，你没听明白。你要是抓着了，可能就那三五句话是最最重要的弦外之音。在我听师父讲法，听他每堂课的最后那十几分钟，最后那十几分钟往往是弦外之音。不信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们回去听大经解的时候，你注意我说的，看看是不是这样。你会听了，你一节课，你能得到好多东西；不会听，一节课可能空空而过。所以我告诉大家说，随缘妙用，你甚至连弘法利生的事儿，你都要放下。我跟同学们说过，现在如果两条，一条是成就自己，一条是弘法利生，你把谁排在第一位？一定要把成就自己排在第一位。如果你不成就自己，你说你要弘法利生，你能弘法利生，那是假话。你心有余力不足，你做不到。我记得过去给大家举过一个例子，比如说游泳，你自己不会，你看到一个人掉河里去了，要淹死了，你就跳进去救他，但是因为你不会游泳，不单那个人你没有救出来，你自己也被淹死了。如果你会游泳，你就把他救出来了，这是一个道理。
所以我们要弘法利生，要救度更多更多的苦难众生离苦得乐，我们自己今生一定要成就自己，做一切事情都要随缘去做，不要攀缘，随缘自在，攀缘烦恼，只有随缘做一些事情，你才会法喜充满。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，我有一个同修，他就非常愿意做好事善事，对不对？对。好不好？好。但是你做的不是那么太如理如法，不但你自己生烦恼，给别人也带来烦恼。他曾经批评过我，说都说你修得挺好，现在老法师又赞叹你，你就搁家里猫着，也不出来做好事做善事，你这怎么叫修得好呢？我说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修得不好。他说你出来，我有任务交给你。我说什么任务啊？他说我现在有一个道场需要做多少床棉被，你来给我做棉被。我说很抱歉，我不会做针线活，那棉被我不会做。我说你实在要你给我分配任务，你要多少床我去给你买多少床。他说算了，不用你了，说我现在要往哪捐款，我需要多少钱，你现在名声这么大，你出来给我化缘。我说对不起，化缘的事儿我不会做，我不化缘，你要管我要钱要多少，你说个数我给你。就是这样，后来我听有的佛友告诉我，哎呀，说我们简直烦恼太大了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某某某同修拉一个大名单给我们每家每户分配任务，让我们每个人捐多少钱，做多少被，买多少衣服。他说我们老伴儿不同意我往外捐款，他去了他就当我老伴儿面说你得交几百。当时他说完了，我也不敢把钱给他，我怕我老伴儿发火。后来我偷偷的把钱给他了。他走了以后，我们夫妻俩打了一大仗。我老伴儿说你是不是偷着把钱捐出去了？他说没有，我没捐没捐。好几个人跟我反映这个问题，当时我就想这种做法是不是不是那么太如理如法，你最起码是让人家家庭不和谐了，你能不能把这个事情换个方法来做？所以我想做好事做善事，你自己能做多少你努力去做就好了，你不要给别人分配任务，你一分配任务就麻烦了。所以在这里我跟大家说，做好事善事一定要随缘去做，千万千万别攀缘。在这里我给大家供养两首偈子，一首是随缘妙妙妙，随缘无烦恼，方便度众生，妙用是善巧。这是第一首偈子。第二首偈子，一句阿弥陀，无上深妙禅，守住这一句，诸佛都赞叹。为什么这首偈子这么说？一句阿弥陀，无上深妙禅，守住这一句，诸佛都赞叹。刚才师父上人在开示的时候告诉我们阿弥陀佛这几个字，这句话它的深远含义，大家如果听懂了
对我这个句子就对上号了。因为八万四千法门都是修禅修定，离开了修禅修定没有佛法，八万四千法门都是念佛法门，念佛法门本身也是修禅修定，不要把它割裂开来嘛。啊，这个盘腿打坐这是修禅修定，念阿弥陀佛这是念佛，实际是一不是二。我们很多人就是在这个问题上掰不开镊子，总把它对立起来，弄得大家还烦恼多多，总是说我修这个法门好，你修那个法门不行，你这样说人家烦恼你也烦恼。八万四千法门都是释迦牟尼佛留下来的，怎么能有好有不好呢？怎么能有一有二呢？它是一样的，是平等的。它是咱们不讲念佛三昧吗？三昧实际上八万四千法门是教你八万四千种得三昧的方法，你用这个方法也可以得三昧，用那个方法也可以得三昧，你为什么非得执着那个一呢？就你那个好，因别人的就不好呢？这样就不对了。咱们还是学佛嘛，要清净要平等，你这样一去执着，你既不清净也不平等了。所以我想这句句子也可能对大家有所帮助。第三个问题，我想讲一讲做好样子。做好样子分这么三个层次吧，就是说首先你要学会做人。我们做好样子，学佛的同修一定要做做人的好样子。你连人都不会做，你怎么学佛，怎么成佛？做人是基础。第一个，要做孝亲尊师的好样子。上面两位老师关于孝亲尊师讲的那么周到，那么多实际例子，大家听了都深受感动。这个我就不太多说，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。这是有一天我老伴看电视吧，我看有这么一个镜头，就大约有一个，我看那样子好像是80多岁一个老太太。她是怎么回事呢？她有两个女儿，有两个儿子，是轮着住，一家住一个月，这一个月住满了，再轮到另一家去住一个月。我记得好像这个我是看故事看来的，但是它确确实实又成了我们现实生活中的真人真事，因为是电视里直接就有这个镜头。但是这个月呀，它就有大有小，是不是有30天的，有31天的。所以住31天呢，让儿子就不满意了，那在我这多住一天呢，所以就这一天老人家就既不能住在原来那个儿子家，也不能住在下一个应该住的那个儿子家，因为那一天两个儿子都不认账，所以老人家只好流浪街头。他还有两个女儿呢，两个女儿说，因为都面对电视镜头了，她的两个女儿，记者问说为什么不赡养年迈的老母亲，两个女儿说，姑娘嫁出去了是别人家的人，赡养父母的责任归儿子不归女儿，所以两个女儿不赡养母亲，这就靠两个儿子吧。所以这个
多出了一天，这一天老人家只好流落街头。那一天天很冷，降温了，下着雨，老人家就蜷缩在一家门口的屋檐下。第二天早晨，过路的行人发现老人家已经死掉了，尸体已经僵硬了。我们想，多么悲哀！我们中华民族是一个讲孝道的民族，现在竟然发生这样悲惨的事情，应该说这是我们丢失了传统文化的一种极大悲哀。孝亲尊师没有了，如果现在不按师父上人说的，我们把它捡起来发扬光大传承下去，可能我们最后一个文明古国也就不存在了。原来世界上有四大文明古国，三个已经消失掉了，只剩我们中国了。如果我们的传统文化继续这样下去，被丢弃，被糟蹋，我们这个文明古国也就会消失掉了。我再举第二个例子，这是发生在不久以前的一件事。一个同修，他和他的老伴儿是后结合到一起的，老人家很年轻就进政府做官员了，今年已经快80岁了，70多岁。因为夫妻俩都身患癌症，后来老人在临走之前可能感觉到自己的时日不多了，就写了一份遗嘱。他这个遗嘱呢，主要是要把他们现在住这个房子给他的老伴儿，给他的妻子留下。因为他的老伴儿比这个老大哥小20多岁，相对来讲还比较年轻，所以老人家就想在他走了以后让他的老伴儿能有一个房子住，所以他的遗嘱就把这个房子留给他老伴儿了，然后也经过公证了，把名字都换成他老伴儿的。这个事情我估计可能他的儿女不知道。等他走了以后，我们北方是3天出殡，因为他们还有个讲究，什么7不出8不埋啊，我不太懂，我说不具体，反正就赶上那个日子了，3天就没出去，是5天出的。5天把老人家发送出去以后，接着发生的一件事情就是儿女让母亲把现在住这个房子给倒出来，这个房子是属于我们父亲的，你没有权利住。所以这个母亲非常非常伤心，虽然他们老两口是后结合在一起的，但是毕竟已经是8、9年、10来年的夫妻了，他对老爷子照顾还是蛮好的。我听有佛友打电话跟我说，他说他这个老伴儿啊哭的，说你看刘大姐也不在哈尔滨了，我连个说话的人诉苦的人都没有了，我现在都要连窝都没有了。你想想，老父亲在世的时候，因为他是政府官员，他曾经跟我说过，他说刘老师，我得跟你忏悔。他说你在省政府工作了将近20年，你的2个孩子一个都没有安排工作。他说我当时听了你的光碟，我都不敢相信，还有这样的人傻到这个份儿上，手中有权的时候，怎么连这个事儿都不安排呢？他说后来我明白了。他说我的孩子我都是利用手中的权利，
给他们安排了非常好的工作，而且我亲朋好友的孩子我都给安排了。我当时手中有权的时候，我干了许多不应该干的事儿，所以我现在身体状况不好，我反省我自己，可能这也是我自己用权力造的业障。我说你自己能认识就好，好好忏悔，不再重犯，这是真忏悔。所以老人家走的时候应该说走的还算可以吧，但是不尽人意。为什么呢？可能是不是当时不愿意让老人家死在家里。因为过去我听有的同修跟我说为什么不愿意让老人死在家里呢？因为人家好大的房子，现在那房子可值钱了，你要是老人死在这屋里往外卖，那房子就不值钱了。我一听我非常伤心，是人重要还是钱重要？所以当时呢也可能是一种特殊的情况吧，就把这个老人家送到医院去了。我一听说送到医院，我当时是住在广州，我就着急了，我寻怎么能送医院，送医院就糟了。我就在广州这面用电话遥控指挥不能送医院。后来人家回电话说人家儿女不同意，一定要送医院去急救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尤其老年同修们，千万要修得明明白白，要自己做自己的主，可不能把自己的命交给任何人呐，谁都靠不住，谁是冤亲债主，以后我再给你们举例子。就这样把老人送到医院里去急救。当时我听有佛友来电话告诉我说，大夫说那个老人他有时候昏迷，有时候清醒，因为是在重症监护室，不让家里人进屋。大夫说他一明白过来，不知道他嘴里在念什么。我知道老人家在念阿弥陀佛，因为我俩有约定。在他刚进医院的时候，有佛友来电话告诉我说老人家住院了，他天天念你。我说赶快告诉他，你就说我说的，不能念我，念我见不了阿弥陀佛，一定要念阿弥陀佛。你说刘老师说了，你听不听话？你不听话，你见不了阿弥陀佛。后来他们把我的意见转达给老人家了，老人家就念阿弥陀佛了。本来是应该挺好，如果不送医院，我想老人会走得很舒畅的。结果一送医院，后来又说得上呼吸机，上呼吸机就得切气管，就得把这儿切开，多么痛苦，那不就是人间地狱吗？我一听说上呼吸机我又急了，电话里我跟人家大喊千万别上呼吸机，人家那面回话已经上完了。我马上我就像瘫了一样，哎呀，我也帮不上忙了，怎么办呢？真是可怜的老大哥呀，我就心里这么想啊。后来我最后一招立马出院往家拉。你说我这是不是，我觉得我不是管闲事儿，我应该管，你们骂我我也得管。后来人家说人家孩子不同意出院，我说坚决不行，这最后一招必须得出院回家念佛，在医院就完了。后来可能是我用了一个招，我用什么招呢？正好那个时候我正在深圳给胡老师的爸爸念佛，我灵机一动，也可能是三宝加持来点小智慧，我就在给胡爸爸开示的时候，我心里就想请王大哥的冤亲债主通通都到深圳念佛堂来，我就起这么念头。
我就想我把他们都招呼到这面来，让他们别仗老人家往生。后来他们给我来电话说的吧，我自己都愣了，我是11:30说的这个话，他们是11:30到12点之间把老人家开始往回拉的。后来这面的佛友跟我说，说刘大姐呀，真灵啊，你把冤亲债主一招呼到这面来，那面没有仗道的了，就拉回家去了。哎呦，我说但愿他灵，把老人家拉回，从医院拉到家大约得1个多小时。到家的时候老人还没有咽气儿，等一切都弄完了开始念佛了，老人就咽气儿了。哎呀，我说好歹我最后一把总算帮了他点小忙。如果在医院里连念佛助念的机会都没有了，他在那么一个陌生的环境里他会恐惧的。为什么人死了尸体发硬？是他因为恐惧，尤其是地狱境界现前的时候他非常害怕，但是他表达不出来了，还容易恐惧，还容易生嗔恨心。所以咱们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，老同学们好好念佛，把自己念明白，到时候没有病苦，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自己预知实质，到时候阿弥陀佛要来接咱们了，咱们自己把衣服穿整齐，打扮得干干净净，利利索索往那一坐，家亲眷属来了他也障碍不了你，亲朋好友来了也障碍不了你，阿弥陀佛来了你能看见，他们看不见呢，你就跟他们说阿弥陀佛来接我了，我要走了，咱们西方极乐世界见，一摆手拜拜了，多潇洒呀，何苦的让人家这嘎嘎一刀那嘎拉一刀的，完了让你穿啥衣服你就得穿啥衣服，折腾来折腾去。所以我2005年有一次我突然有病了，非常奇怪，头一天晚上非常好，第二天早上起不来床，一抬头就休克。好在我就是没忘念阿弥陀佛，念佛机24小时在我枕头边，我休克的时候我就觉得遥远的大山那边无数人在念阿弥陀佛，一会儿我就过来了。我老伴儿问我说，你知不知道你咋回来的？我说阿弥陀佛把我送回来了。他说你不告诉我吗，一旦有什么特殊情况发生，不让我喊你的名字，让我喊阿弥陀佛，我一看你休克了我就喊阿弥陀佛，一会儿就把你喊回来了。我说那感恩你，谢谢你，是你给我喊回来的，阿弥陀佛又把我送回来了。有几次休克都是这个境界，都是那么多人在念阿弥陀佛我就回来了。所以这就又活了5年，2005年到现在又5个年头过去了。所以一定要念阿弥陀佛，到啥时候别忘阿弥陀佛，只有阿弥陀佛能救你，谁都救不了你。我再给你们举个例子，有一个同修是护士，医院的护士长，他有个弟弟，他弟弟得了肝癌病，得了肝癌病以后就住院了，住院手术了，下了手术台清醒过来，他就告诉他姐姐，他说我上了粪尿地狱。他姐姐说你怎么知道那是粪尿地狱呢？他说可臭可脏了，进去以后就没底儿啊，我就是隔离一穿一穿的，一穿脑袋露出来点儿，然后又沉下去再一穿，跟地藏经里讲的一模一样。他姐说那你怎么出来呢？谁给你送到地狱去的？他说有4个冤亲债主，我进了粪尿地狱以后他们4个搁那瞅热闹，谁也不救我，后来是我自己爬出来的。我爬出来的时候又有一个进去了，那个他就没底儿了，他没上来。他姐姐问他那4个冤亲债主是谁呀，你看清楚了吗？他说我看清楚了，一个是儿子，一个是儿媳妇儿，
一个是姑娘，一个是姑爷，就这四个冤亲债主，人世间至亲至爱的亲人，那个时候最大最大的冤亲债主，别人决定不了啊。你像我似的，我想救人家，我救不了啊。像我那次送一个佛友，我刚给他穿完衣服一个来小时，人家弟弟来整个车要送冰柜里去了，我搁那就像老豹子一样拦着，我说不行，不能送冰柜，那是寒冰地狱。人他弟弟一扒拉我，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呀，你看我才知道我是外人，我说了不算，没拦住，我不死心，我跟着灵车上了那个冰柜去看去了，我得看这冰柜啥样。我到那一看，那个大抽屉往外一拉，给我吓一哆嗦，我的妈呀，太吓人了。人家就把人头往里一送，这人就进那个里大抽屉里了，然后人就推进去，我搁那横着，我说别通电，我没别的本事，我不让人通电。人家通电那人说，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，不通电尸体有问题你负责呀。人咔家把电门就送上了，然后你就听里面嗡嗡响了，送电了，寒冰地狱进去了。从咽气儿到送进去不到俩小时，惨不惨？多惨呢。所以咱们有啥放不下的？你啥能带去？到时候谁给你做主啊？你只有自己给自己做主，活着走，你别死了走，死了就归人家了。咱活着走了，阿弥陀佛一到，莲花台一上，笑笑洒洒洒的咱们走了，剩下个臭皮囊，愿意咋折腾咋折腾吧，咱都不要了，是不是？那多好啊。千万记住，哎呀，因为我送往生啊，就是走得好的我看到了，走得不好的我也看到了。我那天在香港给大家举了一个例子嘛，我送了一个97岁的老菩萨，我6月21号第二次来香港，他要往生，我就这也是我也不知道我怎么想的，我说能不能跟老人家商量商量，先别走，等我上完香港回来我再送你去见阿弥陀佛好不好。我就跟老人家商量，他的孙子媳妇说，奶奶呀，刘姨要上香港见老法师，10天左右回来，你等刘姨回来送你见阿弥陀佛行不行？你等不等？老人家说等，一句话说话算数。我是6月21号去的香港，6月29号返回的哈尔滨，老人家是30号往生的，真等我回去送他。30号我到他家，从我见着他到他往生不到20分钟。当时我去了，我跟老人家说，我说你老人家您太守信用了，你说等我回来送你你就等我，我说最后我回来了我就送你去见阿弥陀佛吧。这个时候刁居士啊就拎着一个阿弥陀佛金银像，老人家在这躺着呀、啊，刁居士拎着金银像给奶奶看，说奶奶你看阿弥陀佛。老人家一看阿弥陀佛，咧嘴一笑，定格了，往生了。你都看不出来人家是怎么走的，这就刁居士我俩在身边啊。刁居士问我，刘大姐呀，这往生就这么简单呢？你看看他，刁居士说往生就这么简单呢，那麻烦的你没看着呢，那麻烦的太痛苦了。所以说你看人老人家97岁往生多潇洒，没有障碍，因为老人家念佛念了5年，他原来是住在老人院。我说老人到最后预言太重要太重要了，他有一个好孙子，尤其是有一个好孙媳妇儿，两个孩子想奶奶住老人院不行，就把老人接到他家了，接到他家两个孩子陪着老人念了5年阿弥陀佛，
老人家念成了。他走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的周围几乎没有冤亲债主干扰，非常非常清净。我跟他孙子媳妇儿说，我说去佛堂给佛菩萨顶礼，感恩佛菩萨加持，给众生顶礼，感恩众生，不干扰奶奶往生。这孙媳妇去顶礼前后没有两分钟，您这面老人家一笑往生了，太潇洒了。我就想我要走的时候能赶上这老人家，真是阿弥陀佛呀。后一段给不给大家讲，老人家还有一段故事。这孙子孝顺，不想给奶奶火葬，想土葬，因为北方现在也不允许土葬，所以孙子就三天之内跟奶奶找了一个山坡，打了一口大木头棺材，北方都是用那个大木头棺材装要土葬。送葬那天下雨，我跟大家说，我说今天好日子，观音菩萨洒甘露。结果去了以后，他走的是那个上山，没有路，得走那个稻田地。我们还不想踩人家那个稻田，就得走他那个小垄台儿，很窄呀。那些稻田地那小垄台儿不就那么宽吗？我们走的时候什么东西都没拿，直摔跟头，因为我们都穿海星服，穿摔的我们满身都是泥和水。六个大小伙子抬着医院的那个纸壳棺材，得抬到山上才能把奶奶移到那木头棺材里。这六个小伙子抬着棺材走这个小垄台儿，那更困难了，没弄好，把老人家掉到水坑里了，翻了，翻了以后，那稻田地不都是水吗？又下着雨，把老人家掉水里去了。我就听着孙子说：“奶奶呀，对不起，奶奶呀，对不起。”哎呀，我说怎么的了？他们说把奶奶翻水坑去了。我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赶快过去了。我说没关系。我说老人家跟你们开个玩笑，马三立有个相声叫逗你玩儿。我说老人家考验考验你们这后辈孝不孝顺。我说没关系，把老人家再抬上来。把老人家抬上来一看，脱了泥被也脏了，绣花鞋也掉了，也沾上泥和水了。我和刁居士我俩连洗带擦的都给老人家收拾干净利索的，然后给老人家又放在这个棺材里抬上山了。抬上山不是挪在木头棺材里以后就得埋在那个坑里吗？他挖了一个土坑啊，因为它有一个深度啊，所以那个木头棺材特别特别沉呐、啊。就是大家拿那大粗绳把这棺材顺进去以后吧，我一看老人家这个衣服啊，那个盖脱了泥被就有点褶着了，不是那么太板正的。我想老人家最后一把一定要给他弄得舒舒服服的，我就跳进坑里去了。我听外面有人喊别往坑里跳，他喊的时候我已经我动作迅速，我跳进去了。跳进去我把老人那个他那个，因为他尸体非常柔软，面色红润，面带笑容，可漂亮了。老人家他那个脑袋有点歪，我说奶奶头不能歪，咱得正当正当，我就把他头给他正当正当。我说衣服咱得抻抻，被咱得好好盖盖，都弄好了以后，完了我才是出了这坑。后来他们告诉我说你也太没讲究了。我说怎么的，埋死人的坑你怎么能进去？因为我说那有什么不可以的，那我要不进去那够不着啊，我就得进去我才能弄。他们说人家都很犯膈呀，说那死埋死人的坑活人不能往里进。我没关系，我说等我走的时候我都捞不着这坑，我先进里尝试一把。你看一切法由心想生吗？我要是一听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地方不该我去，我怎么先进去了，那可能我就有病了，甚至我可能都往生了，吓死了，说死人坑进去了，到现在我不就活得挺潇洒吗？没关系的，什么事儿你不要往心里去想去琢磨，我想的都是好事儿。
这是我举的另一个例子。还有我就想说说我们作为学佛的同学们，千万千万不要忘师恩，忘师恩天理难容。我真是不是吓唬你们，反正我可不敢忘师恩，我没大能耐，我就老老实实听师父的话，师父指东我上东，师父指西我上西，我能做到，我老实听话，我真干。你比如说有人说我，说你现在出名了，你都可以飞了，我说我往哪飞？他们说人家某某某某某某师父给他一讲就给他讲出名了，讲出名以后人家翅膀硬了，人就独立了。我说我独立不了，我还得依赖师父，我依赖性强，要不师父怎么说他老人家要往生我就哭呢？我寻思师父你走了我咋办呢？我找谁去呀？我没依靠了，我就这种想法。我说我也没觉得我有翅膀，我也更没觉得我翅膀什么硬了，我也不会飞。我说除非以后我往生了，我上虚空法界了，那我就随便飞了，那得在若干年以后我能飞，我不能在师父前面飞。我想我要是真是我忘了师恩，我自己飞了，天理不会饶我的。我也想看看一些忘师恩的人是什么下场。师父那么宽容，那么包容，上午胡老师说了三句话，我不知道这些人能不能听得见，能不能听得明白。你有再大的本事是从师父那里学来的，师父他老人家让你成了名，有了一些本事，你忘了师恩，背信弃义，我再说一句，天理难容，现在改还来得及。不要步步紧逼了，再逼把你自己逼到绝路上去了，对师父毫毛无损。这是我要讲的做孝亲尊师的好样子。如果有一天我背弃了师父，请你们大家谴责我，你们每一个人吐一口唾沫都能把我淹死。第二，我想说要做真诚的好样子。现在人缺少真诚，总爱来虚的假的来骗人，大概是为利益所趋吧。因为我也不讲什么利益，我也不要什么利益，所以我总喜欢要说真话，做真事儿，别说假话骗人。因为假的就是假的，假的永远他也真不了。你骗人就是骗你自己嘛。咱们现在讲六合不有一句话吗？你和众生是一体，那你说你骗别人不就是骗你自己吗？举个什么样的例子呢比较贴切？就比如说搞传销。我听说搞传销专门骗亲朋好友同学同事，这个我经历了，不是我搞传销，别人骗不着我，因为我也没钱，他知道我穷，他不骗我。我有一个老佛友，一个老大嫂，他有个弟弟，亲姐俩。他这个姐姐啊，对这个弟弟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哎，就这个弟弟，就能把他姐姐家骗了。
骗的谁呢？骗的他外甥，亲外甥，让他这个外甥拿多少钱到什么地方学什么技术，每个月能赚多少钱。结果这个孩子就拿着钱就去了，去了以后一到地方看大事不好，行动受限制，不允许随便进出啊，吃饭都是固定的地方。这个孩子后来就跟他舅舅说，说你要给我找那个地方是啥地方，我不想在这儿。他舅舅就露出了狰狞的面目，就面对自己的亲外甥都可以这样，你走不出去了，意思就说你走出去你可能就没命了。这个孩子也非常犟，那在社会上也不是个善茬，不是一般人，以死相争。他就跟他舅舅说，你要是不让我走出这个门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我跟你玩命。就这样这个孩子算逃脱出来了。我就想这人怎么能没良心到这种程度，你的姐姐对你那么那么好，你怎么能忍心去骗她？而且我这个老大嫂的老伴儿已经去世了，真是孤儿寡母，你还去骗她，太丧尽天良了吧。现在人和人之间缺少信任感，互相猜疑，互相防备，不能坦诚相待，人们都感到没有安全感，很累，不快乐，是不是这样？我觉得在座的同学们都有这样的感觉。下一个我想讲一讲要做有道德的好样子。因为什么？道德是性德，随顺性德，你就是有道德的人；不随顺性德，你就是个没有道德的人。什么是真正的贫穷？我说没有钱不算贫穷，真正的贫穷是人没有道德，那是最大的贫穷，真正的贫穷。什么是最大的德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是最大的德，是第一德。怎么修德？修德要修静，要修谦虚，要修恭敬心。做人的好样子从哪里做起？从六合做起。别人不做我们做，天天做会感动人。不要要求别人去做，别人不做我们做，给他做样子看，时间长了他自然而然就会跟上了，就跟着我们一起去做，这叫身教。身教胜于言教，这就是教化众生。善心善行对待人，学佛之人要记清，别人不善我要善，纯净纯善是修行。第一个是做人的好样子，第二个是做学佛的好样子。做学佛的好样子就是要真学佛，不要假学佛。真学佛就是深信切愿，老实念佛，求生净土，今生一定了生脱死，超越六道轮回，超越十法界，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做佛，亲近阿弥陀佛，这是做学佛的好样子。第一个要真学佛，第二个念念不忘苦难众生，不做自了汉，不独善其身，要兼善天下。如果我们做自了汉，你一个人去见阿弥陀佛，我觉得好像不好交代。阿弥陀佛说，你怎么自己来了，为什么不带更多更多人的人来呢？所以我劝大家不要做自了汉，带更多更多的人众生回西方极乐世界。
这里面有两首偈子，一首是端正净洁庄严相，为诸众生开法藏，愿佛无边智慧光，照耀佛子回故乡。第二首是赤子之心不染尘，毫不利己专利人，若能保持赤子心，定是西方极乐人。下一个我想说说拓开心量，放下我执。我们学佛的同修，我执太重，不开智慧，放下我执开智慧。有这么一段话嘛，说心大量大福报大智慧大，四个大。那翻过来呢，心小量小福报小智慧小。那你看看你是做前面四大，还是做四面后面的四小。心量越小业障越大，这是必然的。障碍越大，你智慧就越少，它都是对应的。心量大，小道场变大道场；心量小，大道场变小道场。学佛人应该是三大：大度、大气、大量。你做到这三大，你就会开智慧。你说海洋很广阔，那比海洋广阔的是什么呢？是天空。天空比海洋广阔呀。那比天空还要广阔的是什么呢？是人的胸怀。人的胸怀比天空比海洋都要广阔。这样才是我们学佛人的心胸。别人与你斤斤计较，是别人不如你；你与别人斤斤计较，是你不如人。像说绕口令似的，是不是？别人和你计较，别人不如你；你和别人计较，你不如人，就是这么一个道理。说人的富有不在于你拥有的多，而在于你计较的少，这都是名言。对我们每个人都会有启迪的。一般人遇到什么事儿争论不休，哎，最后有那么一句话嘛，说我咽不下这口气，一定要争这口气。这不是修行人的做法。修行人应该怎么做呢？高高兴兴地把这口气咽下去。老法师是我们的榜样，就在身边，得学，学一招是一招。你能高高兴兴地把这口气咽下去，这叫真功夫，不是假功夫。退一步海阔天空，让三分风平浪静。啥事儿遇着别往前挤，对，绕开他吗？我还得说那四句话：大山的气魄，大海的胸怀，大地的醇厚，圣者的风采。在这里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，就是胡老师的老父亲胡老先生的例子。这是胡老师和我唠嗑说的，哎呀，我特别受感动。老人家文化大革命的时候被打断了腰，打伤了眼睛，但是老人没有怨恨心。后来就是后一段时间，就是打他的那个人就要被抓起来，有的就到老人家那儿去取证，老人家一听就说还是不要抓吧，他家里非常困难，你把他抓走了，
连个劳动力都没有了，就是这个意思吧。因为那个人可能是个断工，哎，那你想，断工是打铁的，那打人是很凶的，多有劲儿啊，把老人打成那样。但是到人家要抓他的时候，老人家是替他说情，不让抓他，说他家困难，抓走了没有劳动力。老人的胸怀呀，如果不是这样的胸怀，你过去打我，现在抓你活该，是不是这样？同样的一件事儿，不同的处理方法，我们应该向老人家学习。说，给老人家鼓鼓掌。人生最大的修养是什么？是宽容。最大的修养是宽容。原谅别人就是善待自己，恭敬别人就是庄严自己。哎呦，我也很喜欢这两句话。原谅别人就是善待自己，恭敬别人就是庄严自己。你想，人和人要是吵架的时候，那面目是狰狞的，他肯定不庄严。人家骂你好好好，人家吐你，就假如说那唾沫吐在脸上，你都不用擦，太阳一晒他自己就干了，多省事儿，就完了呗，有啥了不得的。哎，所以我说，莫说他人短与长，说来说去自招殃，若能闭口深藏舌，便是修身第一方。还有几分钟时间，我再给大家讲个知足常乐。人不知足，烦恼多多；人要知足，保证你常乐。有这么几句话吧，说万事知足心常乐，人道无求品自高，世事茫茫似流水，休将名利挂心头，万里长城今尚在，不见当年秦始皇。听懂了吧？长城还在，秦始皇没了。人生有求即多苦，一味的要求他人会招来无穷的痛苦。八个字：无欲则安，有欲则苦。勇猛精进不退缩，大家想，释迦牟尼佛都遇到了那么多磨难，我们的师父上人一生遇到了那么多的磨难，我们有释迦牟尼佛那么大的福报吗？有师父上人那么大的福报吗？没有。所以我们要想平平安安稳稳当当的成就，哪有那么大的福报，哪有那么好的事儿？所以一切障碍都是不可避免的，要用智慧、用德行、用耐心去克服。一切障碍对我们来说都是考验，四个字，考验而已。这四个字是什么时候我知道呢？是我最痛苦的时候，我一哭四个小时的时候，我哭了四个小时，就换来这四个字告诉我，考验而已。所以现在一般没有什么特殊的大事情，我不哭了。那天我跟师父说，我说师父啊，您老人家可别吓我呀。师父说没考及格，我说但愿师父下一次别考这个题，再考这个题我还不及格。真是这样的。再给大家说四句话：西方故国早回还，人命无常呼吸间，有限光阴当珍惜，今生错过锄头难。这就是我对大家的忠告。今天就说到这里。
谢谢大家。